在这个加速前行的时代，一切都脚步匆忙，快速与效率成为时代的关键词。人们在五花八门的生活中应接不暇，如何在拥挤与喧嚣中找到合适的阅读姿势？如何在碎片化的时间里开辟出一个精神角落？朱立伟、小颖、整个是一个杨枣非常拧巴的故事。三位爱书人以不同的方式为我们展现了这个时代珍贵的阅读风景，提供了一份别开生面的阅读指南。让我们以书为舟，开始一场奇幻漂流。